女孩啊，我觉得女生到了一个年龄，当她的蜕变，我觉得在这几年，我觉得疫情又让我给了我一个最大的礼物，就是让我变得更柔软。就像一个玉一样，你要把外面的那些都磨掉之后，它会变得更加的圆润，然后你也会看到以前没有看到的很多的美好。现在我觉得哇，以前的一些不顺遂，你心里你都还是会有一些小抱怨，或者有为什么会要这样对待我？以前会那种为什么，现在对我来说没有为什么，这就是我必须要去经历的，然后才会成就现在的我。所以现在我觉得，哎呦，再去看到以前的时候，觉得哎，这个小女孩好可爱哦。那个时候的那种暴脾气啊，然后因为一些事情的时候，跟自己在那边纠结的时候，看到那个时候的自己，我觉得还挺好的。所以再回到那个时候，我还想再走一次。我觉得现在当你经历过后，然后当这个3年，然后，有一份很好的一份，我觉得是因为内在有一份感恩。真的就是生命很短暂，但是你能够在这个生命里遇到的每一个人，你遇到的每一个事，能够愿意用一个感恩的心去重新去看到的时候，你的收获反而是很满的。你会觉得原来我是这么的幸福，原来我是这么的，我可以能够过得这么的快乐，一切都这么的好。我觉得是一个，我觉得哇，这个女孩其实很 lucky。那我现在更多的是哦，愿意懂得去陪伴我自己，哦，陪伴我自己，我觉得这是更多的去往里面看，然后去看到自己哦，也有撒娇的一面，然后也有害羞的一面。哦，也有很大胆的一面啊，也有很有倔强的一面，然后就看到很多很多很多的自己。有时候的演唱会大家会看到一个活力四射的一个叮当，有时候会看到一个就是很深情的，唱着那些情歌的叮当，而且有时候又会看到一个精灵古怪的一个自己。对，我觉得会把很多很多的面向的自己放在这些作品里面。